7月14日晚，中国梦之声逆袭战，黄晓明在点评一位学员表示我真的爱死你了时，遭到韩红的调侃，称我也听你跟别人说过我爱你。在黄晓明的一再追问下是谁时，韩红大胆地说出了 Angelababy 的名字，一时全场爆笑。黄晓明也被羞得低下了头，后面的点评几乎无法继续下去。随后 Angelababy 也通过微博站出来和黄晓明隔空调情，我和我的小伙伴都惊呆了，并一连发出一串开心和嘻嘻笑的表情。此微博一出，网友纷纷对黄晓明和 Angelababy 送上祝福。你真的是你又一次用你的舞蹈和你的这个气氛夺得了我们啊！跳的真的是非常好，那唱的可能还没有那么的好，但是也还不错。小坤，我不得不说，我真的爱死你了，我太喜欢你。哎，谢谢老师。真的，我觉又来了得不是，你听我说，我觉得他才是真正的我们中国梦之声的，对，因为他真的是草根，他真的是靠自己的努力一点一点成功的。但是我也听你跟别人说过你特别爱人的呀。你听过谁？你跟别人说特别爱人的呀。谁？Angelababy。对不起，今天我的公主是邓小坤。你知道吗？她刚才的歌声真的是非常的让我感动。白天听罗希杰，晚上听邓小坤，2半夜听黄晓明。谢谢。